一诗，浪花是海洋写的，翻滚的，银色的诗。森林是大地写的，欢闹的，绿色的诗。星星是月亮写在夜空，闪闪发光的诗。鲜花是太阳写在大地，色彩迷人的诗。清晨、黄昏、山林、湖泊、落雨、飘雪，都是百读不厌的诗。读着，读着，感觉自己也会成为小小的诗人。